OK， 导演，保证一次过啊！我是动作演员。我们有公开就会有盒饭吃。有什么辛苦不辛苦的？你这伤的也太重了吧！我没事。你看看他们，如果你不好好读书，将来长大了就跟他们一个样。 你别看我不男不女的样子，我们可是很有理想的。现在大家都没有出头，我相信大家有决心，将来一定会成功。花无百日红，当了影帝又怎么样？我不会放弃的，加油！站！我们要开拍《神雕侠侣》，你演男一号。我一定会把握好。 闯出一番事业，我们要学李小龙、成龙那样，用功夫打出一片天地。啊！卡！挡住你丑陋的面庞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